请掀开经本第一面，吉祥云比丘章，在没讲经文之前，清凉大师有几句交代的话也很重要，我们将这段文念一念。大文第二，尔时善财童子见此难行，这个下了就是以下的经文啊，指这段经文有十善友，即是诸位，这里举了十个人啊，十位菩萨啊，虽然说比丘，实际上都是菩萨，化身大士。这十位是即是诸位。这个寄就是寄托，如果我们用比喻来讲呢，像在舞台上表演，他们冲这个施助啊，这个角色啊，那他的本呢是很难说的，有些都是古佛再来的，这个地方呢完全是从舞台的吉象上去看他所实现的相，像这个华严啊《法华》里面讲的本机因缘，这下面呢，给我们解释什么叫做摄诸，为实如空界，慧诸空性。得位不退，故名为住。这是先把这个摄住住的意思给我们说出来。华严在中国几乎每一个宗派都公认的，他是大乘圆教，又称这部经叫根本法轮。一切经皆是华严眷属啊，像一棵树一样，华严是根是本，一切经呢是这个树里头的枝枝叶叶，都是从这个经里头流出去的。那么由此可知华严的重要。住的意思，清凉大师在此地告诉我们，说实如空界，实是开始，空界就不是十法界了，十法界不空啊，六道不空，十法界也不空，换一句话说，他们呢刚刚开始离开十法界啊，空界就是一真法界啊，是慧诸空性，菩萨到这个地位，智慧呀开了，这是真实的智慧
真实智慧，自信般若智慧显现。像《金刚经》上所说的，信心清净则生实相，实相般若现前，超越十法界了。这是说诸空性，入这个境界永远不会退转，不会再退到十法界来，除非他是来实现所谓是道家慈航，成愿再来，那这就很多了他要不是他自己成愿再来，绝对不是业力把他拉回来，没这个道理的所以叫做未不退运。这个三不退的名词，大小乘里头也都有里面这个境界浅深不相同这个是最高的境界，所以叫它做住下面说注意注意多种机缘说是这个住的意思很多佛要说说不尽所以对我们这个浅程度很浅业障深重的人，只有用最简单的方法来介绍简单扼要，把许许多多的意思归纳起来，归纳为十条因为十也是圆满的意思从数字从一到十是个圆满的数字，所以华严经上处处用十代表圆满并不是数目字这个我们必须要清楚所以说寄托在圆满上，所以说十个每一个这个课题都说十个，在华严经用十标法以菩提心而为其体，直心偏正明如空界这是解释实如空界慧诸空性那么由此可知发菩提心的重要，菩提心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在前面一章已经详细跟大家介绍过了，一定要发菩提心。菩提心里面通常讲体用，又把它分为三颗。菩提心的体是直心，这个马明菩萨在《起心论》里面跟我们说的，要是以观经来说《观无量寿佛经》，世尊给我们讲菩提心的题是至诚心，真诚到了基础我们将这两个讲法合起来看，意思就容易懂了。什么叫直心呢？真诚到了基础，一丝毫的虚妄都没有。我们一般人很不容易体会，总以为自己的心呢很真呢，我已经真诚到基础了。其实要跟佛经上讲的那个真诚的标准比一比差远了那
要根何在呢？我们先不说佛法，先讲世间法。曾国藩先生呢，距离我们不算太远，清朝末年时候人啊，他的后代呀、啊，在台湾也还不错啊。曾宝森呢，是他的后代啊，后裔。曾国藩说啊，他给臣呢下个定义，他说一念不生呢，是为臣。这个解释跟佛法非常相应。那么由此可知，你起心动念呢，你的心就不称啊。六根接触六尘境界，我们常说不分别、不执着、不起心、不动念，这个心呢是真诚心，这是菩提心的本体。要在日常生活当中去练呢 啊练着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这个时候就用真心。如果有分别、执着、起心动念，你用的是妄心。这个妄心呢，就是实心啊。法相唯识里面所讲的，你用的是八十五十一心所啊。八十五十一心所，皆是有为法啊。那《金刚经》说了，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是那个不是真的啊。所以从初住菩萨开始就用真心。啊，所以跟佛用的是同一个心。啊，佛用真心。这个时候菩萨也用真心。执心偏正。菩提心起作用，就真心起作用啊，它有两个作用。一个就是自受用啊，也是他受用啊。自受用就是意念去向无上菩提啊，他没有第二个念头啊。这个就是对自己来讲啊，念念呢，这大乘经上常常有一句经文说：“去萨婆若海。”也许你们常常读经啊，看到这个句子啊，萨婆若是梵语啊，翻成中国意思的一切种子啊，一切种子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啊，一个意思。那么由此可知，从此以后他对自己没有别的念头，就是要成究竟圆满的佛果啊，他只有这一念啊。可以说世出世间一切法他都放下了啊，他没有分别，没有执着啊，他也没有妄想啊，彻底放下了。这叫执心。他受用呢，那就是大悲心。大悲心呢，那就是到十法界，就尘缘再来。啊，这个众生呢，对他有什么要求，他都能够帮助，像观世音菩萨三十二应一样。啊，众生有感，他就来应。啊，感应道教。愿以佛身而得度，他就现佛身来跟你说法；愿以菩萨身得度，他就现菩萨身来跟你说法。啊，他所现的身无量无边呐！啊，普门品讲三十二应呢，是三十二类，啊，三十二大类，每一类里面无量无边，
那就是大悲心啊，在观经里面叫做发愿回向心啊，但他真能做到了。这个地方讲他是执心偏真，因为他刚刚入啊，刚刚入空界啊，偏重在啊自证啊，他不是不化他，但是偏重在自证啊，所以叫做住啊啊，这个入空界。说与其相也啊，从相上来啊，从样子上来看，与法界虚空界等，他的心因为没有分别了，没有执着了，所以心呢跟虚空法界一样大。那个心是这个心呢，相也是这个相，所以在净虚空变法界都能够随类现身。这个是不可思议的境界啊！所以这个经的题目，我们这个经题都省略了啊。如果具足称这个题目啊，是《大方广佛华严经》，入不思议解脱境界，普贤行愿品啊，这个才是完全完整的这个题目。题目太长了，我们把它省略掉了。所以是不思议解脱境界。我们学佛实在说，你是从哪里学起啊？起步很多啊，这个起步也非常重要，就是拓开心量啊。怎么样把心量拓开呢？就是在一切人、一切事、一切物，你记住不分别不执着啊，不起心不动念，你的心量自然就脱开了啊。有了分别执着，这个心量就很小啊，那就变成凡夫心量。这一点呢很要紧。摄住不同即为摄断啊，经文则分为十段，在我们这个地方就是十章，我们现在每一章是一个单元，印成这个小册子啊。那么十注就是从这个这一本起往下还有九本啊，那么这都是十注，这个十注菩萨。染下诸有故得攀文，从以之时仅略须一二。这是讲分科攀窍，对我们来讲并不很重要。如果学讲经的呢，那有参考的必要啊，对我们来说并不重要啊。就是这个文呢，这个经文段落怎么个分法啊？这个地方讲的是大段落，不是小段落。我们前面呢有一张表，这个表的时候就是里面的段落啊，段落的分法分得很详细啊，这叫科判。个人对这部经呢，个人有个人的看法，个人有个人的分法啊。像这个变更分三，全经呢分成三段啊。第一段呢是闻名求见，这属于加行位。第二段呢受其所说是正正位。后面第三段呢是娘推圣境，是后德位啊。这个是清辩大师他分他的分法
也有古德呢，把它分作五分的，啊，分成五段的，啊，五段的分法呢，就第一个是举法劝修，第二个是依教去儒，第三个是见义勤进，第四个是正视法界，第五个是两推圣境。然上而言，前面的两种分法并约未说，啊，都是约他所证的菩萨位次，啊，像初住、二住、三住都从这个地方来说，就于意深善，啊，这个方法意思上来讲呢是很好，分的是不错，可是从经文上讲啊就不方便了，啊，因为释迦牟尼佛当年讲经呢，并没有叫人分段，是分段是后人做的事情。啊，佛当时讲的时候没有用这个方式，啊，所以这个文呢，你比如说我们讲吉祥云比丘这章，而介绍详细介绍吉祥云在前面一章，啊，在这个文殊实信章里面，那牵涉到前面去了。那我们单独讲这一章，的确是不方便，因为牵涉到前面去了。啊，这个就是明显的语文不便，啊，都是以后有名义呀，说于虽说于后啊，前会有受故，啊，这如同这边讲吉祥云。吉祥云这个是前面介绍，啊，在文殊菩萨那也会介绍的，啊，不是从这个地方介绍的。啊，是经义义功及五台论约会可知，分为六分。那么这是清凉大师，啊，清凉大师把这个经文分成六段，啊，往后啊五十三参。每一三参大段都是这个六段，啊，这个六段虽然是他分的，但是前人也有这个意思，啊，所以他并不居功，啊，他把这个古德这个意思在此地都提出来了，啊，所以他分为六段，啊，二名小义，啊，这个科名跟前面呢稍微有一点不同，啊，一依教去求，依照前面一位善知识指教，啊，指导你到哪里去参访某一个人，啊，那么这个文呢就属于第一段，啊，依照前面这个善知识，我们在这里看呢，前面这个善知识是文殊菩萨，文殊菩萨叫他去参访吉祥云比丘，依教去求。第二段呢，见进自问，啊，见到善友了，啊，当然要致敬，啊，这个礼节不能废的，啊，而且一定向他请教。啊，这是一段。第三段呢，称赞受法，这个善知识看到他来参学，啊，一定对他赞叹，啊，然后教他，啊，把自己所学的法门传授给他。那么这样的经文呢，是第三段。第四段呢，千机推圣，佛的法门无量无边呐。啊，你看每一位善知识自己都很谦虚，在无量法门里面我只会这一个法门，啊，不如其他那些善知识他们会的多，那比我都高明啊，自己谦虚赞叹别人，啊，推是推崇，可以从别人比我出身，啊，别人都胜过我，啊，没有一个说自己
很了不起，别人都不如我的，没有，这五十三参一个也找不到，啊，人人都谦虚啊。这些地方我们都要留意，都要细心的去体会，啊，去学习。如果遇到这个善知识，自认为很了不起，别的人都不如我，我是真善知识，他决定是假的，绝对不是真的。啊，为什么呢？与法不相应。啊，那么第五段呢？知识后有。啊，一定是帮他介绍一位另外一个善知识，你到那边去参学。啊，介绍到那边去。末后一段呢，念得离此。啊，这个经文虽然很少，意思非常非常的深广。念得是感激，啊，感激善知识的教诲，成就自己的定慧。啊，这个是念得。礼辞是什么意思呢？并不是说，哎，我在你这里告假，我到那里去参访了，你要这么看法的时候，那你就呆了。啊，你学佛就学呆了，你没学到东西了。礼辞真正的意思，礼是恭敬礼拜，辞是什么呢？我不学这个法门。啊，这个法门我知道了，我懂得了。啊，我还是老实念佛。这善财童子呢，自始至终就是老实念佛，一句阿弥陀佛念到底。可是他什么法门都懂，什么都接触，什么都参访，样样都懂，如如不动，从来没有改变念头。我要学这个，要学那个，没有。念得离此里头有这个味道在呀，这个意思在呀。你要不参访，你懂得东西少啊，你的智慧不圆满，你的定功显不出来啊。啊，你接触之后了才知道，如如不动，寥寥分明，啊，才显示你自己真实的定慧，啊，自己还是老老实实念佛。啊，一直到普贤菩萨最后一位善知识十大愿望到归极乐。啊，所以善财童子一生圆满成佛，怎么成佛的？念阿弥陀佛成佛的。那这五十三参什么意思呢？五十三参告诉你啊，在没有往生之前你的日常生活。啊，所以我们总标题现代生活艺术。啊，你还没往生，你还在这个世间，你还有这个肉身，你还要穿衣吃饭，你还要一切应酬，你每天六根接触六尘经的时候，那就是五十三参。啊，虽接触世间法、处世间法，样样可以接触，但是接触心有主宰，心里头如如不动，外面境界寥寥分明，一句阿弥陀佛念到底，这就叫做善财童子。啊，你明白这个道理了，你才真正的华严三昧啊！啊，不是叫你今天看到这个，听这个法师，明天听那个禅师，后天听个上师，你到处就乱学，那你就不是善财童子。所以这个经很有味道啊，教我们怎么过日子，教我们怎么做人啊，怎样在这个世出世间复杂的社会当中啊，成就自己的定慧啊，真实的大圆满呐、啊。这个下面是而注文多句，这个注文就是五十三参这五十三章啊，
多数啊都居足这个六口啊，就是这个六段，是故总括之，在此地特别提出来介绍。小有增减呢，质问当变啊，有的时候也会有多一条啊，多一段，也可能会有少一段，但是这个情形很少啊，大多数啊这个经文呢都居足这个六大段啊，那么特别有特殊例子呢，到这个时候啊再说啊。说更有多分，但六种别义又多不拘，故不显之。这个还有其他的法师啊分这个段落了，也有分的很多的啊，但是实在讲的时候呢并没有必要啊，这个六段呢就非常清楚非常明了了啊。那么这是清凉大师在这个讲经之前做了一个介绍啊，我们晓得每一段就是善财每一次参法它都有这个五个段落啊，可见它是很有层次很有秩序，真的是有条不紊啊，符合戒律的精神啊，戒律就是规矩啊，它有规矩有秩序。在前面文殊菩萨将吉祥云比丘介绍给善财童子之后，嘱咐他去参访，清凉大师在幕后啊，为我们提出一个质疑。这一段话呢也非常重要。他假设一个问答：文殊菩萨，菩萨当中智慧第一了啊，何况文殊是七佛之师，七尊佛的老师啊，学生当中有七个都成佛了，他的智慧还有什么问题呢？他为什么不教善财童子，要教善财童子参访呢？那到处去参访受这些辛苦干什么呢？自己教就好了吧。那善财是确实有能力，有这个天赋可以接受的，为什么文殊菩萨不教他，叫他去参访？你们诸位有没有这个疑问？那你看这十出时间教学都讲的，我们初学要学一家之言呐，一门深入啊。善财在文殊会下就是一家之言，就是受一个老师的教诲，得根本智啊。如果是说他要自己成佛做主，那真的就够了。但是
如果要度化一切众生，这经上讲的，入住之后啊，那个活动的空间呢，是净虚空变法界，不是一个地方啊。因此，广学多闻呢，就有必要了，啊，叫你到处去参观去。那么这个疑问，清凉啊，为我们解答。解答当中有十个意思。第一个意思是总相而明，为后学做一个榜样。啊，确实文殊菩萨是有能力教他。啊，为什么叫做参学呢？给后学做一个样子，做一个示范，啊，表演出这个学生求学不懈怠，勇猛精进，无有疲厌。啊，表演这一招啊，给后人看。啊，所以要寻思访道。那么，对于做老师的人来讲呢，老师对于真正学生来求学，决定不领罚，自己知道多少，真是胡盘托出。啊，所以给做学生的人。做个示范，给那些甚至是当老师的人也做一个示范。嗯，这是第一个意思，教他参学，用意在此地。那么第二个意思是行缘的殊胜啊，啊，行是修行。真正善知识，他们的修学是真实的反省，也就是说他是真清净。世尊当年在世，僧团里面有六群比丘，就是顽皮捣蛋不听话的啊，佛教他东他就偏西啊，教他做善他偏偏做恶啊，一天到晚是唱反调的啊，好像在僧团里造反一样啊。其实那些人呢都是佛菩萨实现的，他们是真正清净的。就是连一些在家居士的还是表演的，哪里是真的啊？我们凡夫不知道啊。譬如《观无量寿经》，大家念过，啊，二舍世王杀他的父亲，害他的母亲，都是佛菩萨唱戏演给我们看的，表演的。做了这些恶事，无逆十恶的作境啊。后来遇到七婆啊，七婆是他得力的一个助手大臣呢，啊，七婆来劝他，他自古以来听说就有这个过往啊，为了夺王位呀、啊。杀父亲的有，没听说害母亲的。他说：“你害母亲的话，你这是大逆不道，我们不跟你来走了。”啊，于是乎，二舍世王听从他的劝告。以后，七婆带他去见释迦牟尼佛，他忏悔、改过，后来学佛了，都是演戏呀。每一个人都是真实反省啊，
是我们要体会到的啊，不是真正的过人。诸佛菩萨应化在这个世间，我们肉眼凡夫怎么知道呢？他也不会告诉你我是什么菩萨应化来的，那不可能告诉你的，告诉你的都是假的，都不是真的。那真的是绝对不告诉人的啊，从前也有了，身份一暴破路他就走了，他不会再住在这个世界了啊，身份露出来还不走，赖着还不走，那绝对是假的，没这个道理啊。净藏度化妙音，这是《法华经》上的一段故事啊，《妙庄严王本四品》里面一段故事，也是佛菩萨实现的。哎，不要以为啊，他们做那个卧室，他是假的，是给我们表演给我们看的。你看人家做卧，后来能回头，啊，能向善。啊，这个教化用意非常非常之深。啊，教我们什么呢？我们是凡夫，不是佛菩萨再来。啊，佛菩萨这样实现，哎，我们做恶，做恶还有救啊！你看他做恶，他最后学佛还有救吗？那我也有救啊！给那些做恶的人啊，指出一条光明的道路啊！做恶不怕，只要你能回头啊，回头是岸啊！特别是净宗法门，你一生作恶，到最后临终遇到善友劝导你，十念念佛都决定化生，你还有什么话说？那从前我们初学佛的时候，这有人聊天谈到的时候，佛这个智慧呀圆满，神通广大。我们提假设个问题，如果这个人无恶不作啊，马上就要堕阿鼻地狱了，佛有没有能力叫他立刻成佛？那是佛要没有这个能力的话，佛的万德万能是假的，是称赞的，不是真的啊。现在我们晓得是真的，佛真有这个能力，问题就是对方接受不接受。对方不接受，佛有能力也没有办法了。那问题是你要肯接受啊。那现在我们读《无量寿经》了解了，啊，一生作恶多端，临终善有劝导，立刻能接受，一句佛号就能完成。啊，才知道佛的智慧德能呢，真的是圆满。啊，所以这也是警告我们，对于世间作恶的人，不要轻慢他，不要小看了他。也许他临终的时候遇到善友，他一下就到西方做佛去了，我们还继续搞六道轮回，这比他差远了。啊，所以经典里面佛菩萨这一道的表演，是给一些作恶的人看的，啊，不是教你作恶，啊，临终你再回头，那你就来不及了，啊，那你是完全侥幸啊，那就错了了，啊，你要体会到，他这个意思。第三个呢，破执着，啊，对于这个老师啊，不要过分的执着。啊，不要过分的依赖，是依赖一个老师，过分的依赖他，你已经有分别有执着了，那就有错了。啊，所以教他说，自己要谦虚，要虚心，到处去求求。啊，人人都是善友，啊，人人都能成就你的定慧。啊，破分别执着啊。将你对老师那份恭敬心呢，普遍对待一切人，
所以这个用意啊非常好。第四个呢，破除啊傲慢，啊，让你在一切大众当中，一切大众里头有男女老少，有贤愚不等，啊，有很有智慧的，也有很愚痴的。哎，你别看他很愚痴，他很愚痴的人，他也有长处，也有你比不上他的。啊，就是破除你的傲慢成见，啊，以清净心、平等心，不耻下问，啊，这样才能做到普贤菩萨的礼敬诸佛，啊，才真正充实自己啊。第五个意思是破执着偏空，因为有些人啊，这个有业等根性的人，他入了这个空界之后啊，他就觉得没有好求的了，不需要求了吗？菩萨在此地实际无求当中啊，我还要来求啊，这个意思是，因为执着空偏在一边，执着有也变在一边啊，无所求当中，我还是来断我修善，还是来求法精进，空有两边不住啊，显示出中道第一地这不是一句空话，依旧在日常生活当中啊，中道第一地在日常生活当中没有离开生活啊，这个意思表演给我们看，一切事就是修行，即事即行啊，穿衣吃饭修行啊，你每天日常工作是修行，没有一样不是修行啊。修什么行呢？十度十愿啊，穿衣是十度是十愿，吃饭也是十度也是十愿，你从这个里面去体会所以大师讲宁可少闻呢，便能证入，不在多闻呢，不行不正啊，这是讲修行正果，的确一门呢足够了啊，多闻你不能多行不能多正还是没有处第七个意思是破设法这个设法的老师往往也有成见，我是老师，你是我的学生，这是世间法没错，可是你心里头有这个念头啊，你就有分别有执着了啊，所以叫他到处去参学，这种分别执着没有了啊。这个第八个意思
显示即位见修，表演给大家看。释出世间法的修学都有层次，按部就班啊，不要劣等啊，慢慢的来。每一位善知识一定是介绍你后面一个善知识，意思就是叫逐渐提升自己境界去进步，不要住在这个地方，住在这个地方你就不能再进步啊。所以啊，这个念得离词介绍这个后友啊，他有这个用意在里面。第九个意思，行识佛法无尽的深广啊，你就是普遍的侍奉善知识，普遍的去参学，也没有办法尽其地缘的啊，显示佛法了深与广。真实的善友都自己谦虚，赞叹别人胜过自己。如果是凡夫，智慧没有现前，他怎么能辨知幕后啊，这个一条，清凉大师讲，显示出善财跟善友互为缘起。这个意思跟我们中国古德所讲，所以师子道合啊。老师帮助学生，学生也帮助老师啊，这两方面相辅相成的。善财有能力有愿望来求学，引发善知识的教诲啊，善知识有智慧有能力教导他，帮助善财童子证悟，所以互相交策，能所也如啊，这是我们常讲教学相长。你要想成就智慧，你要热心的教别人，那你教别人才成就你的智慧。那平常讲经也是如此，你们经正讲一堂一堂课讲下来了啊，这一个半钟小时，如果要没有人问呢，这讲完就算了，好像很圆满了。假如有人提出这个问题，的确是还没讲圆满，这里都是还有问题没发现啊，这一问呢，就问出来了。啊，不问的时候呢，没想到啊。啊，一问的时候，立刻想到；再一分析的时候，这智慧就现前。啊，这个就是相辅相成。所以，善财跟善友，你要明了之后，它是一不是二。正是华严里面所讲的一切一切一切皆一啊，这个善财六位啊，按照这个顺序41个位次啊，达到究竟圆满啊。没有善财也就没有这个善友，没有善友也就没有善财，换句话说，没有学生哪来老师啊，没有老师也就没有学生
师生关系一定是求学跟教学的这个交互啊才建立的，离开一方面两方面都没有啊。所以上面十个意思无非都是说明师子之道啊，说明教学的开悟啊，这是我们要懂得他这个深意啊。为什么文殊菩萨不教了？他有这个意思在。那么同样一个道理，我讲经啊，讲了三十七八年，过去黄念祖居士在世的时候我们见过几次面，也常常通信，他老人家就劝我，他说你讲经啊够了，讲了这么多年了，不要再讲了，也不要到处去跑了啊，你应当一切放下，专心培养人才。他说佛法后继无人呐，这个问题严重啊。啊，这个问题我想每一个人都知道啊，这出家在家居士都晓得啊，佛法的后继无人这怎么得了啊。所以他叫我，他说你晚年两桩事情，一个是培养人才，一个写书啊。啊，我跟他们我说我懂得我知道啊，语言不成熟啊，我放心教，谁跟我学的？我总不能找这个，哎，你来跟我学吧？哪有这种道理啊？那求学都是来求学的，我到哪里去找？招生？现在有人招生呢？你看看，经典上，释迦牟尼佛、诸佛菩萨谁招过生？没有一个人招生的。他为什么不招生呢？自己都自己觉得不行，怎么敢招生啊？那你招来生的时候我怎么对得起人啊？他来学了找来的，那没有法子，那我只好教他吧啊。所以说招生呢就觉得功高我慢，就自以为是呢。你看这个53位善知识都是人家介绍去的，没有自己招的啊。佛也不招生的，那佛什么时候，你读大藏经的时候佛什么时候招过生的啊？不但佛门里头没有招生的，中国古时候那老师也没有招生的啊。招生从哪里学的？从外国学来的啊。中国文化里头没有招生啊。啊，你这一招生的时候广告贴出去，吼，这个人大胆呐！啊，他有多大的学问，多大的德行啊！那你释迦牟尼佛、孔老夫子都不敢招生的，那你敢招生，可得了吗？啊，所以说，我是懂得这个道理，我也是希望这样做，语言不成熟，啊，没人来学嘛。啊，这个到处走走的时候，是到处跟你借借发言呢，因为我就是一切语言不成熟。住在一个地方，住在哪个地方呢？啊，语言不成熟，所以啊，到处借借发言，等待啊，因缘成熟。啊，我说我一定会做。啊，再没想到去年年初，啊，新加坡李牧莲他们办了一个培训班，啊，找我去教书，啊，就请我去教书啊，我说可以，这不是我招生。就是他去找的这些学生呢，请我去教，那这个可以啊。那么安定下来之后呢，现在有不少同修帮助我，把过去讲的这些录音带整理成文字啊。但是这个整理出来之后，我一定要看一看，
有许多不妥当的地方需要善改啊，有所这个增减啊。那么看完之后，这个东西才能够出版，才能够流通啊。现在在网络上这些东西大多我看过的，我没有看过不能上网络啊，不能出版啊。所以晚年呢就专门做这个工作了，而这个工作也正是馆长的愿望啊。那馆长愿望前面两条就是这个意思啊，他希望我讲华严，但是华严是要讲啊。在他提前之前，就是台南的开心法师啊，开心法师总说了我看不下十次啊，邀请我讲华语啊。这是一部大经，稀有的因缘啊。开心老法师也很客气，这个法师你要不讲以后恐怕没人讲啊。这个话当然说得太过分了啊，显示他老人家了这个齐秦的真诚啊。我就说机缘成熟，我一定把这个经讲一遍啊，其他的经呢我不讲了啊。所以从这次起，我就用这个每一章做一个单元，以后在海外在国内哪个地方请我讲经，我就讲几个单元，然后把它综合起来，就是一部完整的华严经啊。只有这个方法才能讲得完，否则的话这部经要像我现在这个讲法，一天一个半小时，每一天不间断啊，也可以休息一个星期，休息一天讲六次，要多长的时间讲完呢？我得估计至少要七年啊，每一天讲啊，一个星期讲六天不中断呢，要讲七年才能讲完整啊。经实在是太大了啊。过去清凉大师讲这部经，他是一年讲一遍啊，他是一天讲八个小时啊，所以一年呢就能完成啊。我们现在是一天一个半钟点的时候，六天还要休息一天的话，至少要七年才能完成啊。所以这是很难得了，也很稀有啊。我愿意完成这个工作。这个前面这些介绍的我们就到此为止啊，现在呢看经文。第二面第四行，今此吉祥云比丘即发心住，为圆佛设立二法之求，其大悲心下化寒食，悲之相导，种之相应，名发心住，文具六段啊。这个六段就前面所说的，先要介绍啊吉祥云比丘啊。我们介绍这个人，吉祥在清凉注解里面具备四种德，才能称之为吉祥。第一个他有定，第二个他有福，第三个他有悲，第四个他有智，真是此地所说的。
他有定福悲智，有这具足这四德，那当然吉祥。吉祥后头有个允，允呢，在佛经里面用的非常非常之多，像这个《地藏经》上讲大圆满光明云，啊，它十二光明啊都用云来比喻。云的意思，在本经清凉大师说有四个意思。第一个是普遍的意思，第二个蕴泽的意思，第三个是复音，第四个是助语，云里面含的雨量啊，下雨。那么这四种说法都是从相上说的。我们过去在大乘经里面讲过不少，要从表法的意思来说，云表相有体无啊，这个是我们现代人都很清楚的啊。现在你们坐飞机飞到云层里面，一点障碍也没有吧？哦，在下面看到很厚很厚的云层，可是飞到里面去之后，并没有障碍。啊，这体是空寂的，代表相有，作用有，体没有，表这个意思。那么此地所讲的吉祥云呢，也表这个意思。定福悲智啊，也是相由体空啊，所以用云来比喻。那么明明这一位也是化身大师啊，他已经超越十法界了，那已经是证得一真法界了，破一品无明，证一分化身了，为什么还称得做比丘呢？比丘是出家人啊，这个地方用比丘啊，就说他出家了啊。他出了什么家呢？十法界的家啊。所以通常我们讲家了，一般人都讲哦，你离开你的父母妻子田者之家，那可不行的，那是个形式，不管用的啊。一般讲说六道是家了，您离开六道啊，才算是出家了，小乘的出家啊，大乘出家呢，出十法界啊，所以这个是出十法界，刚刚出十法界，虽是化身大师，也叫他做比丘啊，是这个意思啊，他不是真正的比丘啊。即发心住啊，发心住是初住啊，初住菩萨啊，发是发心发菩提心啊。那么由此可知，真正发菩提心了啊，菩提心一发，就是这个地位。那我们天天讲发菩提心，发菩提心，那是喊口号，不管用的。真正菩提心一发的时候，你就出三界了。《无量寿经》上对发菩提心也非常重要啊。你看三辈往生，每一辈里面佛都告诉我们，发菩提心，一向专念。啊，你要不发菩提心，你出不了六道，出不了三界，所以一定要发菩提心。一向专念是往生净土。
因为西方世界也是一真法界，所以不发菩提心就去不了啊。再晓得发菩提心的重要啊，在四十八愿里面，十八愿是生念必生，十九愿是发菩提心啊，所以这个两愿非常重要啊。要论发心的样子，《大乘起信论》是出发心的样子，所以叫大乘起信的，这不是刚开始吗？《大乘起信论》里面所讲的那些理论方法，你通通做到了，你就是发心住的菩萨啊。再给诸位说，这个《金刚经》，《金刚经》所讲的理论方法，你通通做到了，你也是发心住的菩萨。那你能在一切人、一切事、一切物当中，真正做到不取于相，如如不动。啊，不取于相呢，外面通通放下了，丝毫不执着了，啊，心里头自在，如如不动了。知道一切法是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的啊，这是你明了通达一切法的真相。什么地位呢？发心住的菩萨啊。那么还有许多同修啊，喜欢楞严经啊，还有人找我讲楞严经，楞严我现在不讲了，过去讲了很多遍啊。楞严经里面二十五圆通章，二十五位菩萨所表演的都是发心住啊，所以楞严经上观世音菩萨也是发心住啊，初住菩萨啊，大势至菩萨也是初住菩萨啊，观世音菩萨有三部经，在华严经上他是第七回向菩萨啊，在法华经普门品他是等觉菩萨啊，在楞严会上他是初住菩萨啊，那都是观世音菩萨他的菩萨位次不一样啊，修行功夫与前身不同，这个是我们必须要知道的啊。所以他记发心住啊。那么下面解释什么叫发心住，圆佛实力啊，佛的十种力，我们在此地把它省略了，不要细讲，细讲的时候要耽误很长的时间啊。过去讲过很多遍。如果不明了，查佛学字典、教程法术都有。如来果地上有十种特殊的能力，菩萨都比不上。啊，二乘凡夫完全没有。啊，菩萨也有实力，名称跟如来的实力一样，但是境界功夫比不上佛啊，所以云佛实力啊，而法之求啊，啊，这个就是法愿呐，要做佛，就像禅宗里面六祖大师在《坛经》里面所说的，他到黄梅去参礼五祖，五祖问他：“你来干什么？”他说：“我来做佛。”他要来做佛的啊，这个志向很大了啊。
你看一般人到这了，你问你来干什么？我来消灾，我来做一点功德，他来干这个的。啊，我们从来没有听说哪一个人要来做佛的，没听说过啊。你这个念头都没有，你怎么能做得了佛呢？智重要啊，所以六祖没有成就啊，那一开口就跟别人不一样啊。啊，他是要做佛的，啊，就发智而发之求，啊，发这个心呢，他真有这个心，啊。真有这个行持，其大悲心下化含虚啊，他真的能是上求下化啊。你看六祖虽然那个时候他也没剃度啊，他还是个居士身份，而且年岁很轻啊，五祖传一波给他，他只24岁啊。人家向他跟他求道，他都详详细细跟人说，一点不吝发了啊。所以我们仔细看他的行持，他的发心与这个经上所讲的都相应，备之向道啊，备启发智慧，智慧也正光大悲心的啊，种之相应啊，种之是一切种之，是如来古地上的智慧，就是自信本具的般若智慧相应啊，那个智慧常常现前呢 啊，就像六祖所说的，他给五祖讲弟子心中常生智慧啊，这个长生智慧呀，就是悲之相道，种之相应啊。那么这个地位呢，就是发心主啊，初发心的样子啊，这个吉象啊啊，诸位要晓得，心里都长生智慧是不生烦恼啊。我们这个心一天到晚起心动念什么？妄想分别之处，就没有智慧了。如果你一天到晚呢，你妄想分别执着通通都没有了，你的心就产生智慧啊，就会相应啊。这些道理我们懂得了啊，事实真相也逐渐能理解几分呢？问题是我们真的要去做啊，为什么做不到呢？你把世缘太看重了，你不知道世出世间一切法了是梦幻泡影，你不知道啊。你果然晓得这一切法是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呢，是讲它存在时间的短暂。你真能把这个事实真相看破了，哪有舍不得的道理呢？自然就放下了啊。放下什么呢？放下一切妄想分别之处，然后你就生智慧了啊，你就超越六道，超越十法界了。超越之后，你活动的空间是尽虚空变法界，要认真的学啊！哎，你放下一分得一分自在，放下两分得两分自在，你不肯放下那叫业障啊！啊，再说的不好听点，都是事实，罪业，罪业啊！你有钱，有钱不放下，不放下就罪业。我有钱存在银行没有放下，我造什么罪啊？世间多少苦难的人缺乏钱财，
弥补布施，弥补造罪业，谁造罪业？那就是你的罪业。真一般人不晓得，以为这个没有罪过，将来死了之后到阎罗王那里去审判了，一条一条给你列出来了，啊，那时候你后悔来不及了。这样样都要学，学就能够得啊！你看吉祥人他学了，学了得什么呢？他得发心住了。这个是他得到的啊，他得到他出十法界了啊，这个是他得到的啊，所以舍后头一定有德，大舍有大德，这不可思议啊。那佛是舍得干干净净的啊，所以他得的是圆满的啊，等觉菩萨还有一品生相无明没有舍掉，所以他的得的还不如佛那么圆满啊，那一品生相无明再舍掉了，他就圆满了啊，他的得就圆满了啊。所以记住啊，舍得啊，我看到好像那个后头那个印章是我刻的啊，我在新加坡刻的啊，刻这个舍得啊，这放大了，他们这个印的送在外面，你们诸位拿回家看，常常看到要舍，舍就得了，那你要不舍就糟糕了啊，不舍六道轮回就出不去了，这个罪有的受的了啊，所以要舍，把这个通通舍掉了，一心专念阿弥陀佛，你就得西方极乐世界了啊，你要这个地方干什么啊？说实在话，全世界给我也不要啊，请我到大梵天做天王我也不干啊，我知道那上当啊，那陷阱啊啊，决定要到极乐世界啊，到极乐世界的成就，这个五十三参呢比这个还要殊胜啊，那是没法子相比的。那是把发心住啊介绍出来了啊，文具六段啊，下面这一章的经文就是前面所说的叫六大段啊，每一章呢都这样个分法啊。这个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啊。